大家好，水 K 哈，又见面了。今天这个视频呢比较长，我给大家说一说，踏板车的打滑异响这个问题。其实踏板车的打滑异响最主要的还是来自于这个提块跟网弓之间的一个接触。然后大家知道的都是接触这个面的问题，但是大家其实忽略了这个提块还有小弹簧安装上面也有可能出现问题。因为我自己做了这个小弹簧、胶块和这个普利珠，但是在安装的过程当中呢，有一些人他安装了，但是安装错了，或者他没有检查，就出现了问题。那今天我们把这个步骤全部走一遍。我们现在看这个提块，这个提块上面这种材料呢，它是一种复合纤维材料，可以看到上面有些毛毛躁躁的小点儿哈，这些就是一些纤维。那么这东西它其实是很耐磨的，你用个20万公里吧都没有问题。那我们先把它拆解一下，平时都是我店里的师傅在拆解，这一次我亲自上手给大家演示一下。先用一个这个夹子，我们要用这个夹子做的事情呢，就是把它怼在这个眼儿上面，然后把两边的眼儿怼好了过后，把它按着往外拉起来，拉起来过后呢，这样拿出来。这个提块是我帮我一个客户采购的，在商城里面买的新的，他自己的提块已经烧掉了。慢慢拿起来，好，5个都拿出来了。拿出来了过后呢，最好的一个方式就是我们现在找到一支笔，这个笔呢可以在上面做一个记录，比如说这是1号，2号，哎，这样就1对1的啊。好，然后找到一个平口的小起子，把它从边边啊，这个小的起子从边边这样撬一撬，它就拿下来了。这是1对1对应的。好，这个时候我们还要做的是什么呢？我们要对这个提块进行标记，2号、3号。好，因为每一个提块跟这个柱子它是1对1对应的。你看我们的提块的内部，它出厂的时候，这里108、109。108、109、108，哎，这个提块这一套的话是比较平的啊。我们现在就进到最难的一个步骤，平时都是看我们店里的师傅在做，就是要把这个东西要撬出来。撬的时候呢，就是特别要注意的。我不太会撬，给我一点时间哈，让我适应一下。这里已经出来了一节了，还要继续往外。已经出来了第1个了，第2个也出来了，第3个再轻轻的敲一敲，好，第3个、4个也出来了，把它抬下来。现在顺这个弹簧就很好顺哈。原厂的弹簧呢，它上面有一层薄薄的这个像油漆一样的东西。我们把我们的弹簧，大家默认下单的话是买的加5%的，加5%的这个状态啊。这个跟原厂的大家看一下有什么区别？感觉要稍微粗一点点啊。好，然后我们这样掰一掰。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加5%的5%，哎，感觉是差不多的哦，感觉没太大区别，因为只加了5%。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加15%的啊。我这里我要告诉大家，不要一味的去贪这个硬度，加15%的是用在那种比较暴力起形的模式下面。这个你看，这个就要费劲儿一点，哎，这个就轻松一些，感觉要轻松一些。加5%的跟原厂的区别不是很大，好，如果你的生产日期是比较靠后的车型还有异响的话，你就直接上15%的。怎么叫靠后呢？我个人建议就是2023年9月份过后生产的啊，你都可以买这种加的稍微硬一点的。好，那现在这个车友呢，我就给他换这个加的稍微重一点的，这个试试看哈。这个东西拿出来呢，主要是要给大家讲，用的公里数比较多的车型，我们一定要注意检查哪个地方哈。比如说这是5号，我现在把5号对应的5号放进去过后呢，转一转它，哎，这个比较顺畅。找到1号，也比较顺畅。那我遇到过那种在上面装上去了，很大的劲儿去搬它才搬得动，那种就有问题。所以我们在更换这个东西的时候呢，我们一般建议大家把它装上去了过后，这样去转一转，看它灵不灵活啊。如果大家都是这种松垮的感觉，那就很对啊。好，还有呢，我们这个柱子，我们如果是用了一段时间要对它进行一个清洁的话，怎么清洁呢？在这里给大家推荐一个东西叫 WD-40，WD-40它主要是可以做表面的一个清洁。我们把它喷在毛巾上面啊，我现在没有毛巾，因为车间在装修嘛，喷在毛巾上面，对这个地方进行擦拭，它会把脏东西擦出来，并且它会感觉油油的啊，这种状态就是很好的。我们要对它进行一个擦拭。你看，这还是新的，擦出来都是蛮脏的。好，擦拭完了第1遍过后呢，我们第2遍。好，擦拭完了过后，我们要保证就是这些地方都没有油啊。你看，这是第2次擦拭下来的，还是有一点脏脏的。好，这种时候你如果再不太放心的话，继续喷 WD-40，继续擦了过后，最后要用干净的抹布或者是纸巾把它再收一遍。收一遍过后呢，这个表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表面，它是有一点油的感觉，但是不是亮晶晶的，这种感觉就 OK 了。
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往回装，但是装之前呢，要涉及到一个东西叫胶套了。这个胶套它是放这里的，对吧？这个胶套起个什么作用呢？比如说这里是4号，我找到4号，找到4号，4号在这里。我们的胶套在这种状态下面，看到这个点，看到这个点，它是有个小凹槽的，它最终因为拉簧的力量，它会吃进去，咬紧。胶套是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然后呢，当你甩出去的时候，因为这个提块是小弹簧拉着，它有个离心力，往外甩的时候，哎，我们这个胶套是有一个抱紧力的，这个抱紧力很重要。如果说5个胶套它的抱紧力不一样，它也会有问题。所以甩出去的力量和回来的力量，这个很重要哈。好，我们现在把胶套先装回去，装好过后，找到我们对应的提块。胶套已经全部装好了，提块也已经装好了，我们就要把它按进去，让它咬上去，有一个抱紧力抱住。好，我们现在就要装我们的弹簧了。装弹簧的时候我们要注意，我们的弹簧它是分了长短的，这面是短，看到没有？这面是长。短是怎么放？短是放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短，这样是长。好，那我现在要开始，你看我现在满头大汗，是因为重新的，还有一个我压力很大，因为我没有这样装过，平时都是店里的师傅在装。找到这个点，用这只手把弹簧轻轻的按住，按住过后，把它往里面推。哎呀，我靠！蒙牛师傅最开始装的时候也不太好装，我现在能够体会到蒙牛师傅当初为什么一边装一边骂街了。好，跑了1颗了哈。好，第2颗同样的是找到短，我找到了一点小技巧，我们是瓶口是这样来放，放的时候瓶口是垫在这个孔的左边，我是垫在孔的左边，我没有移到右边去，我垫在孔的左边，然后往下拉的同时，这只手要往下按弹簧，哎，它就进去了，这个好紧感觉，哇操！好，现在全部装进去了过后呢，我们会发现有一点不一样。来，你看这面和这面它是全部进去了的，看到没有？但是这个不一样，这边进去了，这边没有进去，所以呢，这个我们就要用瓶口把它往里面怼一下，哎，它就进去了。在这种状态下面呢，我们把它往下按一按，好，找到那个3号，这里是3号，这里是4号、2号、1号，哎，对了的。好，在这种情况下，用手往下压，用手往下压，用手往下压，压完了过后用东西敲击一下，注意只敲这2个点，你不要去敲中间啊，敲这2个点。好，最后我们把卡簧往上装，找到这个点，用力往下一拉，好了啊。好，这个装完了过后呢，我们要检查一遍，用小瓶口起子怎么检查呢？就是转动它，哎，它能转动，它能转动，说明是吃好了的。这个也能转动，它是卡到位了的。好，但是这个就明显就不对，看到没有？明显就不对，我们要把它往下按一按，哎，这就对了啊，看到没有？它就松了。每一个挨个检查一遍。好 ，OK， 现在就算是装完了。装完了过后，我们还有一个检查的步骤，瓶口起子把它伸进去，要做的一个动作就是把它往上翘，往外放。哎，你会发现这个回去的时候，那个胶块会有一个缓冲力。好，大家应该能看到这个提块进去了过后，它会慢慢再进去大概1到2毫米。它其实就是跟那个提块胶结合上了。为什么我们要单独卖这个提块胶呢？因为你用的时间长了，这个提块甩出去出来，甩出去出来，时间长了过后，提块胶会变形，变形了过后它就几乎没有抱紧力了，这个就会有问题。所以今天这个我们就算装完了，装完了过后呢，因为我们手上有油渍，我们在安装这个普利盘、开闭盘这些东西的时候，我们尽量不要用手去，但是避不开。最好就是准备什么呢？像我们是用这个酒精哈，酒精弄完了过后呢，我们会对这个表面进行一个清洁，然后找一张帕子把它擦干净，用高压吹箱吹一吹，完事儿了。弄之前呢，我们的手也做个清洁，然后除油，最后再进行一个安装啊，这个效果它一定会让你立竿见影的。